哇，够惨了！你看这个鸟大便的印直接腐蚀掉你的车身。你看这种酸性的物质啊，树的汁，你看 ，Oh my god， 像鸟大便这种啊，全部会腐蚀掉你的车漆。所以，如果这种鸟大便怎么解决？今天如果你有鸟大便啊，不要去用手指甲抠它，如果它干了，它就会变成这样子，就会腐蚀掉你的车漆。如果你用指甲或者是你大力去刷它的话，很容易造成什么脱落，那个漆会脱落啊。来怎样用？来，刚好我这边有一个鸟大便。OK， 就是要用我们的柏油蚊虫清洁剂啊，直接这样子去 spray 它。OK， 这样子去 spray 它，给它软化，这个就可以造成软化了过后，你再去冲掉它，就没有这样容易造成刮伤，尤其是在车漆。如果车漆它有一个鸟大便在这边啊，你真的是要去碰它才比较好软化。看到吗？这种黑色的点啊，就是柏油，因为马来西亚跟新加坡路都是柏油路啊，你们可以直接用这个去喷它。OK， 这样子大面积的去喷它，然后给它1到2分钟软化。然后你们软化了过后，你看它就可以直接被冲掉了。然后你再拿洗车手套去捽一捽它，看到吗？就直接没有了。这边还有一点点，我们也是去捽它。你看，根本不用用到肥皂哦，它就轻松的被解决出来了。这个也是有做镀膜的好处。有兴趣的可以点进我的 showcase 下单。